我的娘放个，这满地都是花生，你能搁哪里吃哈？好不容易花生啊，这收完了，没种下去了，弄的犒劳的犒劳你，弄的好吃的。你犒劳谁犒劳？你根本犒劳你自己呢，啊？从地方聊笑话，知道吧？各个山上走，今天搁外面办饭好。别有一盘风味，我跟你讲。那大肠哎，你不懂啊，我跟你讲，这大肠炒鸡，一闻啊看三品尝。嗯。啊，胖哥，偷鸡瞪大肠，行不行？对，行。城里有个姑娘叫小芳，长得好看又漂亮。谢谢你给我的爱，谢谢你给我的温柔。城里有个姑娘不是叫亚妈，还叫小芳啊。是叫小芳啊。哎，城里有个姑娘叫亚妈，长得凶猛又伟大。一说看了哎，对，张床也亮亮的。你知道为什么不张床吗？我跟你说啊，你就人家挠我挠的。哎，这今天得多吃一点苦，我知道吧？这锅很多天没炖菜了，都上锈了样子。要不然那嘴里能张床吗？所以没吃都不在门口坐，过来过去吧，冻歪了。谁叫周俺家门口，我都叫他上家吃。哎，你妈就把那个门口炒开。我放两钱花生，江小姑回来拉完花生来吃，非常对劲。这才几点哈？娘，猫跟你走了。猫十一点。哎，上来了，胖子，你看怎么样？我就说吧，你还没开始炖呢，第一个亲戚就闻到了。大肠切公道快。点火，胖哥，哎，火起来了，快起锅上油，姜下锅，土鸡进锅，来点花椒，小米辣进去，干红椒进去，来点料酒，生抽老抽一起抽，顺着锅面抽。今天的重口味哈，这个肥肠可以下锅了哈，闻它的味道，平常的香味，吃它的口感。来点花生，回来把锅子盖再烧一下。哎，你这是什么？不煮大肠吗？哎，对对，肥肠炖鸡。今天这个肥肠炖鸡，没得你好。哎，我那干什么呢？哎，我只能你今天没吃锅。我整一下，我干哥。啥的？哎，我干。猪大肠炖鸡。哦哦。哎，那也好菜。土鸡炖肥肠，出锅。哎呦，我看看。哎呦哎呦，这真好。好啊。我正欢吃那个菜。真好的呀。真好。一闻啊看三品尝，土鸡炖肥肠。就是这个味。就是这个味。哎，干。哎呀。最好，来，谁吃啊？那个丝瓜炖肥条来。嗯，妈，小姑子，我打这两天收花生啊，准备没好好办饭，今天跟人家这里使劲吃，使劲喝，行不行？行，来，我就欢听这句话。好，来，再来两个菜，花生米，辣椒炒鸡蛋。我打给你妈，跟俺小姑子，大忙一天没了，我给你喝，给你喝杯，喝。哎，二叔，妈，来家吃饭啊。我今天弄好菜哦，土鸡炖肥肠。我得干啥？你要不来，小伙又少喝一杯酒。小伙，来喝一个，解解他。哎，解解啊，小伙。你故意的。来，俺来再给喝。你故意的吧？你记他了。真香。你不是炒这个菜真好。挂了。来，我尝尝胖哥这个土鸡炖肥肠到底好不好吃。妈，这看上去就油汪汪不疼。嗯，到
贼好吃，你别说，细致非常的有味。我啃完之后啊，这贼就好了。来，吃。我这个大。嗯，真好吃。嗯，别说这鸡肉细致是个非常味道一件香哈。你也不觉得像？管。俺小狗啊，你看了这个头型，再配上黑眼镜，哎，嘎嘎帅。当年也是村里帅哥，是吧？老了，我不记了。哎，你没听说俺哥不是当年的哥了？